知名网红郭鬼鬼因为高颜值、高人气，也时常被诈欺集团盗用人头来引诱男性应招诈财。虽然自己说不容易受骗，不过阿嬷和粉丝都曾被骗受害，只说太可恶。加上本身也是台南人，所以应市警局邀请来为反诈骗代言。收到蛮多粉丝就是说，你加我好友，然后跟我聊天聊到一半，怎么就不回我了？或者是你那时候加我好友，叫我去买什么点数给你啊？我就说不可能，因为我本身不会去想要粉丝帮我买一些有的没有的，对。然后我还曾经收过那个我阿嬷说她有接到电话说我被押走，然后要跟他要钱。我觉得那些东西真的太过分了，诈骗集团。对，诈骗已经是全民公敌，市警局也公布113年12月份前3名诈欺手法，分别是假投资、假网拍和解除分期付款，请大家提高警觉。同时邀请蓝组绩效高达92件的中国信托西台南分行来分享。市警局长林国清强调，台南会持续和金融超商合作，为人民财产把关。若有任何疑问，请拨打165反诈骗专线。那在去年一整年呢，那我们蓝组诈骗呢达到2918件，是属于6都第一。那蓝组的金额呢达到12亿6387一万多元。那这一部分呢，为了守护我们台南市民的一个财产的安全，那至于识诈跟打诈方面呢，我们会持续来加强。郭鬼鬼感谢警方辛劳，也收下象征打击犯罪、穿警察制服的熊熊，直说可爱，也表示一定会号召网红艺人一起来反诈骗，号召所有网红艺人一起来反诈骗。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。